就整个屏幕就是很那张很污秽的啊，污秽的那个画面。主播小黄愣住了，我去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这也不是我直播的内容啊！连忙下线，是不是出错了？重启试试。可过了一段时间，他发现没下线成功，而且这个点赞数刷刷增长，几千、几万、几十万、几百万。小黄害怕了，虽然不是自己发的内容，但是这么下去影响太大了呀。此时他发现360关不了，啥呀？骑虎难下了，就使劲下播，这边手机下播，淘宝那边中控台那边也下播。反正下播下去，下了大概起码下了10分钟，一直终止不了，费了半天劲儿啊，10多分钟才下播成功。小黄又纳闷又害怕，只能关闭直播，想到第二天早上咨询客服。他睡觉了，可这个事儿他睡不着啊。到了凌晨4点，他打开手机，发现自己的直播间又在直播，而且直播的内容比以前的画面还要劲爆。有的粉丝看了，给他截了图，就是这个宝宝，他因为他画面实在太那个了，他只截了上半部分，下半部分他不好意思截。他说狗长知道大家想看看这个粉丝都不好意思的图，你寻思狗长不想看呢？但是原片他没有啊，大家就展开想象力，四维四亿的驰骋吧。小黄赶忙操作下线，这次比上次还难，还是下不去。到了5点左右，直播间终于下线了。可是啊，不是他操作成功的呀，而是某某平台发现了，直接给他给封了，直接把我们直播间给永久封停了。你的创作已被清退，您的账号以及同一身份证将永久限制入住。最担心的事儿发生了，小黄连忙联系客服啊，我虽然姓黄，但这个黄波不是我们搞的，我可是正经人啊，快给我恢复吧，不直播呀一天损失好几万呢。可客服的回复确实非常的冰冷，直播播放色情内容，非弹幕处理无误，实在没法啊。小黄就找到了著名的法治社会伦理科学玄幻类节目1818黄金眼，不愧是黄金眼1818，一出马全部干趴，联系某宝一会儿就解决。小黄冲开直播再当买家，某宝经过排查呢，发现小黄这个属于是被恶意攻击了，所以就给他冲开了。但是小黄一点也高兴不起来呀，万一哪天再被攻击可咋整啊？于是啊，他选择了报警啊。第一个小新闻讲完了，大家刚才也听出来了，狗长今天又给大家带来的是1818黄金眼，一共三个小故事，一个比一个更奇葩呀。第二个不仅奇葩，还更害怕呀。一对夫妻在宾馆里头睡觉觉，妻子看到窗户外头突然伸进一只手来，我的天哪，我这是八楼啊！从这个窗户就是一只手伸出来，就把撩窗帘。夫妻睡得不熟，一下就发现了，丈夫连忙打开灯，然后拉开窗帘一看，那个人不见了。可人怎么是跑到八楼窗外的呢？飞檐走壁啊，飞也飞也，因为窗户外头啊是一个平台。哎呀，这有点标题党了啊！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却暴露了这家酒店根本就不是一个正经酒店呢。通往平台啊，原来有个门一直是开着的，而出了事之后他们再去检查那个门，哎，关了，而且工作人员的态度非常强硬啊。这个不准进人是宿舍，你开玩笑哎。那个平台往哪边走啊？嗯，平台往哪边走？哪里，这里不能多过的啊。不让过去看看行，那调出监控来吧，看看这个人是谁呀。可酒店工作人员却说，不好意思，这个需要派出所过来才能调取的。记者问道，有监控吗？工作人员说有。记者也挺坏呀，又问道，他前面画面你们看过了？工作人员又推脱呀，这个需要派出所过来才能配合调查。不正面回答，记者继续追问，你们看过吗？工作人员连忙说，这个监控的话我们还没有来得及看。夫妻听了呵呵笑了，没来得及，从事发4点到现在10个多小时了，怎么能没来得及呢？酒店如此故意隐瞒，难道是内部人干的吗？夫妻很快报了警了，警察来了之后调看了摄像头，发现这个爬窗户的人呢并不是酒店的内部人员，而是住在夫妻隔壁的顾客。这位顾客是个小伙，警察问你为啥爬人家窗户呀，他当时是这么回答的，他说我也是看到后面就是不知道是群里还是什么 KTV 啊，他说我受不了，没有受住诱惑啊什么，然后后面他们的保安就马上说，他说你要这么说的话事情就大了。群演 KTV 有啥可守不住的诱惑呢？想要违法去发现呢？难道是？怪不得酒店一开始处处阻挠啊，原来是他们在偷偷从事不正当的行业，而怕这件事暴露被发现呢。哎呀，什么破酒店呢，我只想说就这种酒店请把地址给我。被夫妻揭了老底了，酒店方面开始软下来了，还主动给他们送来了水果，并提出赔偿10倍房价啊。夫妻俩不乐意了，就这点钱就想平事吗？我开始是没有想过特别多的，但是后面他们的态度这种，我是觉得很气愤，赔偿2万块钱。2万，大家觉得合理不？觉得多了得扣1，觉得少了得扣2，觉得合理的请扣，我也想去啊。这是酒店不正经招来的灾祸，还有酒店太正经让自己挨揍挨砸的呀。一个女人带着3个男人来开房，前台不给办理，女人急的呀直接在大堂发泄呀。王大姐开了一个小宾馆，大半夜的3男1女过来要开1间房间，王大姐义正言辞的给拒绝了。3男1女也
也不能登记，不能登的算什么东西呢？此时店里的电话响了，他就去接，没想到此时开房的那个女顾客竟然一把抓向了听筒，抓完电话还不算完，接着女顾客拿起了台面的广告牌水壶朝着大姐就砸过去了。王大姐一顿闪呐，看到员工不行，女顾客一个风骚的走位直接冲入了收银台的里面，朝着王大姐一顿物理输出。此时王大姐的丈夫看到了连忙报警啊。就在警察官这边赶的这小段时间，女顾客的发泄升级了，顾客进来来走出来的也打。很快警察赶到了，万万没想到看到警察了，女顾客直接来了一个大逼斗啊。警察当时大意了，没有闪，袭警了呀，这真是租老板大死呀，请大家给他刷一波作死吧。警察很快就反应过来了，很快把女顾客就给控制了。两个哥，老哥。等到派出所一询问，女顾客说了她是贵州的，带着弟弟来杭州玩，又遇到了两个老乡，喝了不老少酒，喝完酒就想起了孔子的那句话，三人行就必有我师啊，她就想跟三个男的其中还有一个弟弟去酒店开房拜师学艺啊。因为酒喝多了，王大姐这么一阻拦就开始耍酒疯，就开始有了开头的那一幕。不得不说王大姐阻拦的好哇，你就叫王阻拦吧。谁敢是要扣钱的。而顾客也因为自己酒后乱酒后失德被警方刑事拘留了，毕竟你袭警了。好了，今天三个小故事都讲完了，看起来好像不搭着，却都跟色有点关系啊。最后用一首唐诗来作为结语，有色的直播点赞上亿，出事的酒店藏着秘密，三男战一女被人阻拦，要不要把黄金眼全是好戏，慢追凶扣留你得像靠岩呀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，各位看官老爷点赞评论转发，咱们下期接着吧。